你係想整個心電圖？本身就做護士嘅，同埋我爸爸就有癌症，跟住就好快就過咗身啦。咁樣我就嗰陣時就翻緊工，咁就睇唔到佢最後一面啦。咁我就想問翻個紋身，咪永遠都好似陪伴住我咁嘅樣咯。你想紋啲咩啊？因為我想紋紀念我媽嘅嘢。我又覺得已經不對了，因為他反鎖到消防來到的時候，他開了個天窗去看，然後喊了一句屬一燒，不知道是代表燒炭自殺，抬他出來的時候，那刻我看到我媽媽的手其實已經是垂了下來，我知道沒有救。總之現在我覺得你懂得去珍惜身邊所有對你好的人，你媽媽會哇屌你不知道